各位同修，大家午安。师父因为有特殊的原因呢，所以还在路上，还没赶来吃饭，也还没到我们会场，所以等一下呢，师父到以后他会直接就到会场，我再安排。时间呢，让师父来跟大家开示。我们先请我们圆非法师，以地主的身份呢，至少欢迎我们大家一下啊。杨院长一位的学者呢，大家好。今天呢是5月14号是怡然道场呢，这个古资今用这个心灵讲座一个非常好的开始今天呢我在此很竭诚的欢迎各位来宾到会场来发表他们的心得所以我们在座的各位学员呢，能静心的聆听所以经过这个过程呢，也相信说经过这个过程呢，聆听之后会得到很多的启发并且呢，并且因为经过这个过程的习练呢，这是一个非常难得的机会所以我们在非常期待在此大家这个来共迎这个盛会呢，希望能够得到同沾很多的华裔因此呢，在此再祝福大会的成功，好，谢谢。主人都这么说了，但我们就受礼了我们大家都安心的在我们是受欢迎的。这个道场在盖的时候我就来过，盖好以后也跟师父常常来上课。我住在木栅正大，所以翻一个山，大陆说呢拐个弯就到了所以过个隧道就下来。就很方便。不过呢，最近这几年呢，就比较少机会来。圆辉法师在这里做得很好，可惜呢，他呢身体有一点违和有点这个不太方便。那么今天我们在今年度的论坛，我们算是今天是4月、5月。的这个场次那么我们在所有的这个论坛里头，我们一直到年底告一个段落。我到中门来，2005年、2006年开始，我们举办了有30大类的论坛，我们有100，在2006年的统计，我们有140几场次的论坛，那我们今年呢，总共有8场在台湾，有3场呢在大陆，包括云梦山，所以我们活动呢是非常的这个多。那么这次我们安排的主题是回到这个原来是鬼谷文化，那加上古字今用，那么然后呢是我们在又回到最原来的所谓一个心灵升华的讲座，因为我个人认为，一个人的身体跟心理社会如果能够平衡的话，那我们社会才能够所谓的太平，我们世界是才能够和平。所以我们希望我们这样一个这个安排呢，对各位来说都能够被接受。那么像今天我们来的几位，我们今天这个场次，我从我这边右边介绍起，我们黄启欢黄院长黄启欢黄院长，
那么，黄院长他从一开始，他从在台大的文学院长，在所谓世新大学的社会人文科学院的这个院长，那么在国语日报的董事长，他的文章非常的快又多，包括到我们中门最近师父有一天呢就告诉我说，哪里呢是我要，他说我要让这个我们的法讲师呢都能够懂得这个所谓的十二生肖，要能够懂得呢是24节气。结果他说又能够哪里能够找到这样子的材料，我马上告诉他说有啊，因为黄院长正好在联合报12年，一年就一个生肖，所以一年就是一个重头的文章，正好是12年写完。所以我不太清楚了哈，这个如果你们要解释，如果我这样解释你们应该可以接受，大概老祖就告诉师父，师父说你就去找一个黄院长，所以黄院长东西就出来了啊。所以黄院长大概是我们这一段长时间以来，我们所有的有关鬼谷文化的学术性的活动，他都没有缺席过。我们很谢谢这个黄院长，他呢能够从学术上来支持我们宗教的这个整个研究宗教的这个活动。第二位我想介绍的是黄仁德，今天我们这边都是姓黄啊，黄仁德也是黄仁德他政大经济系系主任啊，那么开仁大学的这个经济学院的院长啊，他你们都清楚，就比较清楚这个吴清基吴部长啊，大概是我们的活动，他跟我跟吴清基，我们三个都是台南乡下北门中学的不算同窗啊，同窗是没有在同一个窗啊。我们这也没有同年龄，因为我比他们大啊。那但是我们在同村里头长大的啊，所以乡下长大的也不见得不好了哈。乡下长大的就像丁董一样子，比我还乡下啊。乡下长大的更是可以说表现得更好啊。所以我想这个黄教授呢，他等一下呢，他帮我们讲的是有关于鬼谷文化在这个经济发展上的这个应用。所以这个是师父讲说，包括韩国也就讲说要经济发展，大家要赚大钱，那么这个怎么样就去跟鬼谷子的东西连在一起。那他帮我们写了三篇文章，我今天来呢背得很重，我的重呢是像这个，我们已经有100篇的文章，这其中是第五集，这是我们这一次第五集，我们有总共有5集。那我们5集呢，除了一部分的少数的大概1/10的我们中门的法讲师，还有中门他们也在大学里头已经在教书的这些同修他们写的文章以外，其他都是我们这些学术界的朋友，他们就把他们的专业，比如经济上的专业跟鬼谷子怎么去连在一起，把鬼谷子的东西让大家知道说原来鬼谷子的东西跟这个都有关系，跟那个都有关系啊。那所以呢，我是说我们等一下呢，我们就可以听这个黄院长呢，他对鬼谷子的东西在整个经济发展上的这个应用价值。另外一位就是大家熟悉的这个黄教授啊，这是他要跟各位他所有的可以说我们所有这些活动呢他都很直接，包括中文的所有重要的书籍呢，除了书的以外，那都是有14本书都他写的啊，所以他在这方面非常的投入，也非常用功。他今天要跟我们谈的是鬼谷子，那么在我们的整个态度改变上的一种这个应用啊。那么另外我们我是觉得说我们说要心灵升华，如果没有身体先
没有身体健康的话也不行啊。你身体健康说叫你说很生病了，叫你要笑的笑不太出来。我们这本书就是我们吴院长的大作，吴院长大作，所以我跟他，我用他的书，我给他定的题目叫《快乐吴医师》啊。那吴医师呢？吴院长，请坐。吴院长呢？他留美啊，留日啊，那么是一个很资深的一个实务的工作者，一个学历非常丰富，而且是在临床上非常有经验的快乐医师。他台北啊，忠孝、仁爱，没有信义，有和平，啊，这三个医院啊，他是盖医院当院长，然后呢，现在又是在资深的，也在中国医药大学台北医院台北分院的这个院长待过，也同时在万方医院、在双和医院啊当顾问。啊，我从应该是十年以上了，十年以上呢，我记得在银梦山跟着看着他跟他夫人，非常的低调，非常的热心啊，非常的这个客气的啊，一个我看起来好像他比我年长，事实上我说他长者就有点欺负他。啊，刚刚我们还在那比年龄，结果最后还是我最高啊，结果弄了半天啊，所以他呢的确啊是一个真正，所以我常常说呢，如果没自己最好不要生病啊，但是你要有医生朋友啊，要么是这个关键时刻可以用得上，可以问得到，要么是说有需要的话他可以帮我们忙。那他呢这本东西。是他最近的这个成果，就他几乎呢是把我们全科的一个人全科的这个症状，这个所谓的疑点，什么这个问题，都用问题式的一个症状，一个解释，一个你该怎么做。所以我是觉得说，今天我们特别请他呢，告诉我们我们如何从根本上就是要健康啊，健康，然后身体，然后在心灵。然后在这整个社会的健康，我们今天的程序呢，大概是，然后在我们圆辉法师啊，就在跟我们报告他怎么样子进这个宗门，他跟师父那么在这个道场怎么个经营，他的一些心路历程跟他的一些感受，那么这个让我们大家都能够从他身上。啊，得到一点这个借镜，得到一点这个启示。那我是跟各位报告一下这个心灵升华的一个比较综合性的一个概念啊。那我想我用的题目啊，就是在心灵升华，就讲的是十步有芳草啊，人间呢有净土，人间有温馨，人间温暖。那么这个有时候我们说到处。都是我们可以值得去感受去感恩的。那么今天我们的时间呢，大概前面的阶段就由黄院长跟黄教授他们分别他们两位先做报告，然后等个师父如果进来我们再请师父呢这个用一点时间，那我们中途小休息一下，好像这里也不会走不太远啊，那么好像大家就小休息一下，那就我们就再到下午的这个阶段，我们再来一起来进行。我们谢谢各位大家，虽然是都在我们这个地区，也不过像圆智法师，他从苏澳，他们两位呢，说呢还这个坐了火车先到宜兰，再从宜兰。又怕说小站呢叫不到计程车，所以在大站下车，大站呢又坐计程车到这来啊。那么我们说谢谢各位大家呢，都从不同地方啊花了时间来的。我们希望今天的这个聚会大家都能够有很丰硕的感受。那么就像中午我们说本来是讲好的就是吃便当，素食便当一个，结果我们今天厨房呢。
就为了不让我们说不让我了哈，不让，因为我说这里的这个伙食特别好啊，结果他们说怕说这个便当的话显示不出来，所以呢是中午的菜非常的丰硕，所以我们怕说这个我们大家打瞌睡，所以我们刚刚喝了一杯咖啡啊，所以不保保证大家不会打瞌睡。我们现在请我们黄院长，谢谢。杨院长，袁辉法师，各位讲座，各位同修，大家午安。其实不应该叫午安了，已经过了午时了啊。刚才杨院长说我们中午啊，这个吃了非常丰盛的一顿午餐。那么特别呢，今天第一次尝到用咖啡下新鲜的竹笋，哇，非常美味啊！上个月20号跟30号，我曾经分别在台湾大学，因为台湾大学现在跟另外两个大学，就台湾师大跟台湾科技大学呢。他们合组了一个叫做台大系统，三个学校合作，负责人呢、啊、就要请我去担任一场讲座。那时间是在晚上。那听的人呢、啊，各方面都有，因为尤其是职员的系统啊，因为他们来听了以后，可以代表是上班的时间啊。隔了10天呢，我又到东吴大学去，我一个学生在那边，就负责呢通识课程，啊，要去讲。那这两场的演讲的题目呢，都一样。讲的也可以说都是同一个人同一件事情啊，但是内容少一点变化。我的题目是人间有味是清欢，这是苏东坡的一阙词里面的最后一句。他在历经啊5年的贬谪，大家知道过去做官的人啊，一旦犯了过失，被贬到穷乡僻壤去做小小的官，那个官呢、啊、是没有待遇的，啊，经过5年的生活上的折磨以后，好不容易被赦免了，到了一个地方呢、啊，他的朋友请他吃饭，非常非常的简单的吃饭，他感动得不得了，所以写了一阙词。词的最后一句就是人间有味是清欢，清净的清，清洁的清。那提到苏东坡呢，我想很多朋友都知道他有一首诗，前面的4句啊，就是无肉令人瘦，没有肉的话人会瘦，无竹没有竹啊令人俗，宁可食无肉，不可居无竹。那中午呢，我们虽然没有吃肉，但是吃到非常非常好的素菜，又吃到非常新鲜的竹笋了，真是人间有味是清欢啊！先谢谢各位，谢谢袁辉大师。那今天要讲的这个心性的涵养，其实各位手上都有我的文章的全文，在2月份《孔孟月刊》发表连载，那个《孔孟月刊》发表，所以有兴趣的可以自己回去再仔细的看一看。那因为这个中午真的吃得很充实了，所以呢，可能要多花一点时间呢，这个补充一下啊。
这个我们的主题是心灵升华。那么心灵升华呢，就是当然刚才院长说了，像我们吴康翁院长，他是专门治我们身体的，身体要好，心灵才能够升华。那当初这个讲座开始的时候，杨院长要我写论文，那我想我就讲心性的涵养。那这个心性的涵养呢，可能就是要从我们每个人自身做起。那我就想到前一阵子呢，被很多人呢提出来谈论的，也不是讨论，就谈论的，所谓的温良恭俭让这五个字，这就是我们每个人的心性的涵养。这五个字怎么来的呢？就是要话说从头了，这是孔子的弟子子贡对他的老师的一种推崇。那我们稍微说一个背景，孔子是鲁国人，大家都知道他很小很小，他父亲就过世了。他35岁的时候曾经有机会到齐国，都在鲁国跟齐国都在现在山东省，齐国比较靠北边，齐国是当时的东方的强国，东方一个齐国，西方一个秦国，这是当时春秋时代呢最强的两个大国。鲁国非常小，我们现在讲到鲁就山东曲阜，孔子的故乡，很小很小的一个地方，在北方强邻的压迫之下几乎抬不起头来，所以齐国对鲁国呢可以说是欲取欲求。那孔子呢35岁已经名气非常大了，他有机会到齐国去访问，齐国的国君呢叫齐景公，风景的景，他3次召见孔子，向他请教要怎么样来治理国家。那孔子当然有一套他个人的理念，个人的理想，因为儒家的学说，其实这个儒家啊，这个儒家或是这个九流十家，这是西汉的人才创出来的名词，在春秋时代没有什么儒家，就是儒者。那么齐景公啊几乎就要重用孔子，可是被当时齐国的宰相叫做晏婴，我想很多朋友都听过这个人，在春秋时代是齐国呢先后两个最了不起的政治家之一，前面一个是管仲，后面就是晏婴。孔子对齐国这两个政治家，这两个宰相呢都非常非常的推崇，晏婴竟然反对齐景公用孔子，他的理由是什么呢？因为孔子所主张的那一套在晏婴的眼中认为是不切实际的，为什么要花很长很长的时间才能够见效？因为仁义道德这一套东西不是立刻能够这个说做了就有成效的。但是孔子虽然知道晏婴反对他，对他从来没有怨言，而且一直推动他，所以认为晏婴这个人是非常了不起的。当时孔子才35岁，而齐景公在位已经31年了，所以齐景公最后跟孔子讲了一句话，说我老了，我实在没有办法用你。那当然孔子就回鲁国去了，一直到50岁，鲁国的国君鲁定公才有机会找到孔子，向他请教，我们鲁国该怎么样发愤图强，至少要避开齐国的压迫侵略。那孔子就跟他，这个说明了一套离线，这个该做的
可以立刻实现，也有长远的一些规划。于是呢，这个鲁定公呢就想，理论是一回事，要看你能不能真的建筑形式，所以就用它做一个城市的一个主管，叫中都宰。一年之内，由一个地方的小官提升到这个司空，司空大概相当于我们现在的这个建设厅长啊这一类的，广建设、全国建设。司空做没有多久，立刻又提升为大司寇，大司寇相当于我们现在的国防部长，地位很高了。这个时候，齐国的国君还是齐景公，你看他真惨命啊！他听说鲁国用了孔子，励精图治，现在国势越来越强。那齐国过去一直在欺负鲁国，从鲁国那边呢，这个侵占了很多的鲁国的地方。这个时候他想想了，应该跟鲁国呢取得一个和平的一个姿态。所以他就去建议说，两个人应该，两国家应该坐下来谈判。那鲁定公就带着孔子，以大司寇兼宰相的身份去出席这一场历史上非常有名的叫做甲骨之会。那么在孔子的坚持之下，齐国呢不但说把从鲁国侵略来的土地全部还给鲁国，而且从此以后对鲁国呢刮目相看。那可见呢，孔子不是一个说空话的人，他真的能够有行政的能力，所以道不拾遗，夜不闭户，这是他的理想，但是他真的做到。可是任何时代，这个国君啊，如果在位时间太久，他可以从一个圣君变成昏君。像唐明皇就是这样，前面是不得了的，在整个中国历史上开元之治，可是到后来呢，就天宝之乱。那个鲁定公也是这样，他到了后期呢，他就慢慢觉得啊，这个政治的事情呢、不用我来管了，让旁边的人去处理就好了。但是他又不听孔子的话。首先，他接受了齐国呢送他80个美女的女乐，这个音乐团体，然后很多很多的财物。那么，这国君呢，鲁定公呢，就开始不上朝了。那孔子怎么劝，都劝不听，劝不听，他就辞职。辞职，当时他是56岁。他开始所谓的周游列国，其实不是周游列国，他不是去游山玩水，他去找机会看看有没有哪一个诸侯愿意给他机会，让他来实现他的政治理想。这一转，这一周游了14年，回到鲁国的时候已经70岁。中间有没有机会呢？当然是有，每个国君都接见他，都向他请教该怎么治国。最后呢，连楚国的楚昭王都特别派了一个使者，要把他请到楚国去。结果都是因为旁边的人的反对。就这些国君旁边的人是既得利益的人，他们反对，所以孔子就失去了很多的机会。那当时追随孔子周游列国的有很多的学生啦，包括子贡，还有包括我们这里提到的，我们这里提到的陈亢。那陈亢就觉得奇怪，为什么我们老师每一个
每到一个国家，国军对他这么礼遇，可是最后又不用他，就问子贡说：“我们老师凭什么可以受到这些国军这样子这样子的推崇？”那子贡就说了：“夫子温良恭俭让以得之。”他就靠这样的一个修为，这样的一种修养，获得各国国君的一种尊敬推崇。但是最后为什么不能用他呢？因为现实问题，现实问题就是很残酷的啊！你是再怎么样的人才，你的现实问题，或许说，我们一般的说法，没有遇到贵人，那你就没有办法了啊。那这就是温良恭俭让这五个字，它出现的一个背景。那它的意思是什么呢？从汉代开始，一直到清代的康熙皇帝，都想办法去解释说这五个字该怎么解释，最容易被大家接受，最清楚，讲得最清楚。那我个人觉得是北宋的一个儒者，儒家呢，这个陈宜川。他的解释是可能是最好的啊。那么他说：“温是和厚也，良是义直也。”啊，那这段话其实还是蛮文言的了。因此呢，还需要靠更后面的人再替他做解释。所以读中国书啊很累，啊，我们念那个《尚书》说“约若击鼓”四个字哦，后面解释了几万字。你把后面那个解释的文章看完了以后，更摸不清楚了，什么约若击鼓不懂。但是呢，我们这里提到的南宋的这个甄德秀，他讲得非常非常的贴切，大家可以看，他说这个所谓和厚这两个字一定要合在一起讲，连在一起讲。那他解释什么呢？和如春风和气之和，厚如坤厚载物。坤，乾坤的坤，坤厚载物，坤就是地嘛，地很厚可以载物，哦，这我们就很清楚了。各位都念过易经，当然都很清楚了。哦，和不残暴，厚不刻薄，哦，不残暴不刻薄，这也是很清楚了，对不对？那下面的解释可以让我们一目了然知道，哦，原来温良恭俭让是这样的意思。但是这里面呢，可能要补充的就是有关这个所谓的让，因为一直以来呢，都有些人就说可以温良恭俭，但是不让。为什么不让？哦，他觉得我了不起嘛，我了不起，当然我就不让。但是这个所谓的不让是有所本。孔子就说过。孔子就说过，当仁不让，但是下面还有两个字，当仁不让于师，老师，学生都应该听老师的，哦，所以，也是孔子说的，啊，有事弟子服其老，有酒食先生壮，啊，有好吃的，有好喝的，老师你来，有事呢，我来做。可是呢，我们要注意到，当仁不让，仁当你面对这个要可以做这个仁这件事情的时候，即使是老师，你都不应该让，你要自己去做。为什么呢？因为仁啊是每个人的天性。那什么叫做仁呢？这是儒家的核心思想，其实也是孔子的核心思想。孔子的核心思想就是仁，孟子加了个义，所以仁义。那仁是什么呢？这个字构造很简单，就是两个人。那两个人是什么呢？就说用我们现在比较平白的话，就是要将心比心，要设身处地。什么事情你在发动之前，你要想想看，如果是我，我能怎么样？我会怎么样？就是把别人的利益放在前面，自己不要太自私，这是真的。
所以孔子说人恕，恕如心嘛，就是将心比心，设身处地的意思。只有在这样的一种前提之下，你才可以不让。换一句话说，每个人，都应该把自己的心灵提升到最高，不要以为自己是天下第一，别人都不行。我们以前念书的时候，常常有些同学，他这个研究所还没有毕业，他就觉得他的学问已经天下第一了，已经超过他的老师了。可是后来证明，不止不是第一，不晓得排到第几去了。那么也就是说呢，这个人是每个人与生俱来的一种德性，是所谓的恻隐之心。我们在经常在报纸上看到发生了什么事情，很多人不只是对人类，对其他的，尤其现在所谓爱护动物这一类的，那么这真正的是人心的表现。那也就是说，只有在这样的一个前提之下，你是要让，你可以不让，当仁不让于师，这是唯一的一个例外。那其他呢，就是应该要让。那么这个要怎么表现呢？其实我们总括前面所说的，就是你行人有礼。前一阵子呢，这个以前台湾大学的校长孙正先生，他写了本很厚很厚的书，他从经济学，现代经济学的观点来诠释《论语》里面的一些章节。那他提出了一个看法，我觉得很不错，因为他这本书我是第一个读者，我也替他写了一篇很长的序，把他 做了一个介绍。人是我们人每个人出生与生俱有的一个德性，那礼是什么呢？那就会让我们想到说，为什么有礼？礼这个字是怎么来的？礼是规规矩矩的态度。那规规矩矩是什么呢？它就是一个制度。我们可以说一件事情，我们人跟人相处，起先是约定成熟，大家都这样，这个不能做，那个不能做，大家都这样，那就是俗，风俗习惯。风俗之厚薄，往往就是因为在上位的人他一言一行带动，这是俗。这个大家约定成熟的这样的一种善良的风气，一旦不能够再继续约束的话，怎么办呢？就定制度，礼就是制度。你要照这种制度去走，合乎礼就 OK。如果违背这个礼，那不行。等到连这个礼都约束不住了，怎么办呢？定法，用法，法定出来，它就有处分的这个准则了。你犯了什么法，给你几年徒刑；你犯了更重的法，判你死刑。所以俗礼法，它是我们人类文明发展的三个层次，最早都是非常好的。但是慢慢慢慢，总是会有一些人见异思迁，违背了自己的本性，做坏事了。所以定法制，定这个制度来约束。等到这个制度都不能约束了，就定法律了。所以，这个行人行礼，这个就是可以达到温良恭俭让的一个理想，一个境界。那么最后一个很简单的结论了，其实呢，人与生俱来就是有善性的，恻隐之心，这孟子说的，人皆有之。但是后来为什么这个善性慢慢的会迷失呢？因为受到外界物欲的一些干扰，这个欲望太强，你往往就会迷失本性。
但是我们并不是说不强调欲望，人要合理的欲望，那这个文明才会进步，不然的话就一直停滞在那边。所以这个提升所谓的心灵升华或是心灵升华，基本上可以从每个人自己本身做起。孔子并不是多么了不得了不得人，因为他能够守住他的本性，所以就像孔子说的，人人都可以当尧舜，有志者就可以做到。那我们每个人啊，守住自己的本心，守住自己善良的本性，你就是孔子，你就是尧舜。谢谢各位。我想刚刚说十四年，我好像你在说我的样子。我跟师父这转了一圈，转了14年。2005，今年2019，14年。我也好像师父是一直希望说，我能够把学术界的这股力量，能够带到中门来，能够帮我们一臂之力呢，能够把我们也往上的这个提升。这个转来转呢，也转了14年了，所以也应该可以交棒了。好，谢谢我们这个黄院长。我刚才在讲说，我们要跟大陆的很多活动，我坦白说，我都常常先拜托他，可不可以挪得时间出来，到大陆去，不是用吹牛的，而是要跟他们坐下来，怎么就好好的能够谈得上，让他们呢能够刮目相看。我们这十几年来，的确也都是这样子，所以我们在那边呢，也有很不少的，尊重我们，也很佩服师父，也佩服我们中门的这些所谓的很知名的领导者。所以我们想这个股工作，我们应该可以说是也稍感安慰了，都已经有结果啊。我们接着，请黄宗智黄教授呢，他跟我们谈的是鬼谷文化古字今用，从社会心理学的角度来切入，谈我们的态度跟态度的这个改变。
那么我们中门从开始一直到现在，我们的整个的发展，尤其在2016年开始，我们走向于所谓一个股市金融的这一块。那么黄教授开始就写了鬼谷文化发展大未来，那一方面是把我们鬼谷文化的将来的重要性，以及将来在我们这个社会、这个家国，在我们这块土地上，我们应该怎么样的去保护，应该怎么样的去发展。那么从这里头又发展到我们有12个大的重要项目，那这些12个大重要项目，我们分头大概现在正好是约集正好是100篇文章，那么这些文章就是这样子一路，那么每位教授呢，他们都从他们的专业角度里头来告诉我们说，鬼谷文化到底在他那个领域里头可以怎么样的这个去发挥，这样子能够去发生这个好的这种这个影响效果。我们现在请这个黄教授，请。杨院长，两位黄院长、吴院长，依然到场主持圆慧法师，各位贵宾、各位先师同修，大家好。先前杨院长看到我这一份有点复杂的讲纲，他就跟我说，他就提醒我，你要把时间控制好，他让我有点紧张。3天前呢，就是上个礼拜六，我平常白天很少开电视，那上个礼拜六早上9:20左右，我打开我们的维新电视台，结果正在播我在宜兰道场我主讲的那一部分，哎，我自己看的看，其实不甚满意，所以我今天我会改进，长话短说，把时间控制好。下面我们来进行我们本主题啊，态度与态度改变，它是我们现今社会心理学的核心课题。社会心理学的社心学者，他们经由科学方法的研究，出态度与态度改变的很多的理论，很多理论。它源自于1960年代应第二次世界大战的需要和实际问题而产生。换句话说，社心学者应用科学方法研究态度改变，到现在不过是80年的历史。但是我们来看一看代表鬼谷文化核心思想的《鬼谷子》这本书，它成书于距今2300多年前。所以本研究深入探讨，发现现今社心学者经由科学研究所建立的各种态度改变理论，使得我们可以从《鬼谷子》这本书来找到它的脉络。所以我们可以这么说，它是现今鬼谷文化的古字金庸。首先我们来谈谈态度跟态度改变的重要性。曾经有一个有一个人到工地参观，碰到3个正在工作的工人，他问他们同样的问题，请问你现在在做什么？第一个工人听到了之后很生气的回答说，难道你没有看到我现在在这里做苦工吗？第二位工人虽然没有像第一位那么样的生气，但是也是表现出一副无可奈何的样子，说我为了养家活口，我在这里做工。第三位听了之后呢，他把他的扁担放下，从他后面口袋里头拿出一条毛巾擦擦汗，微笑地跟他说，我现在正在参与一项工程，等到改天那项工程完成了，我想到我曾经参与其中，我就心有荣焉。哪一位比较快乐？
第三位，他启示什么？他启示不同人做同样一件工作，但却因为他人生态度的不同而有不同的感受。所以各位，开心生活、开心工作很重要。你要不要成为一个快乐的人，其实是你自己可以做决定的。来，接下来我们从那个讲纲，我有提出 两大事例来证明态度跟态度的重要性。第一个是行为公式。这个行为公式我是借用杨院长在多次演讲的时候所用的。根据这条行为公式，他强调一个人竞争力的高低取决于个人所拥有的知识技能的总和乘上态度的次方。也就是说，在智能同等的前提下，一个人他所拥有的正能量态度越大的话，他的竞争力越强越强。那么竞争力为什么在现在，竞争力为什么这么重要？因为我们当今21世纪，它是一个知识经济的世纪。知识经济强调创新变革，不断的创新，不断的变革，会将我们人类带向无限可能。速度决定个人成败，竞争力决定长期兴衰。所以一个人或是一个企业体，他如果想保有比较长期的兴盛的竞争力的话，他必须要拥有比较高度的正能量的态度。所以态度为什么这么重要？下面我们从第二个事例来谈谈态度改变的重要性。这是1940年6月26号，正当纳粹横扫欧洲，法国沦陷。这时候的德军空军正准备对英国进行猛烈攻击的时候，这时候英国的首相英国首相丘吉尔夫人写了一封劝告信，警告振兴系德军即将入侵前景的丘吉尔首相说，他说你可能会因为你的粗暴、尖酸刻薄以及咄咄逼人的态度而被你的同事跟下属普遍厌恶。又说，我注意到你的态度变差了，你不再像以前那么样的和善了。所以他说你是一个发号施令的人，如果你所命令的事被搞砸了，那么除了国王、大议长跟这个主教外，所有任何人都可以开革。因此他说，手握如此强大权力的你，必须结合儒雅，必须结合和善，如果可能的话要有高度的平静。最后丘吉尔夫人引用法国的一句谚语说，一个人唯有保持沉着才能够统治人心。所以丘吉尔夫人的这封信丘吉尔首相收到了，看到了，也看懂了，也想办法改正自己的言行。